我们到营地了，老卡去 office 里办一个入住。这边有个 hot spring， 是一个温泉。你看这碧溪这边就是森林大火的，空气不好，天都乌蒙蒙的。我们现在来到了我们订的这个营地，老卡在搭帐篷，这里边很安静啊。住车里也行，住帐篷也行，好安不？我帮你整啊。你会整啥呀？住帐篷也不冷，现在20多度，这一个晚上41块钱呢，还挺贵的。我感觉碧溪的那个营地比阿尔伯塔那边贵。看看老卡把帐篷给支起来了。老卡再把这个充气床垫铺到里头充气。我先把罩给上上。嗯。不让你看。谁稀得看呢？我帮你罩了。哎呀，没悠上来。好了，这可以了。我们两个今天晚上就要在这个帐篷里头住一宿了。咋了？你咋的呀？你要洗温泉去啊？我整完了。哎，那还能点篝火呢。好嘞。那个里边，那个木的围栏里，就我们俩不带小卡不热闹哈。小卡一来热闹。这个是气泵。哎呀妈，这么多电池呢？6个呢？6个可不咋。这个电池能用多长时间呢？我也不知道，这玩意儿挺费的。你这帐篷多少年没用了？哎呦，进去打气儿，不进蚊子就行。蚊子也给它打出去啊！我有那个防蚊喷雾。冲起来了，进去了吗？进了，这已经起了，进气儿了。这个还比较落后的方法，充气，可以了，别太鼓了，容易往地下滚。啊？别充太满了，多难受啊！这样行了，我觉得。我们的小帐篷也搭完了，刚才进里边躺一会儿，还挺得劲儿的，挺舒服的。今天晚上不冷，现在温度还挺高，还挺热的，是。现在肯定挺热。老卡怎么样啊？哎，看那小鸟，一直在这儿飞呢，黑色的小鸟。他以为你要给他吃的呢，可能挺好看的这鸟。老卡说他就愿意融入大自然。哎，你看那小鸟又飞这儿来了，就搁我头顶吗？嗯。看我坐这儿，它就跟我飞。不不，你也没有啥吃的给它。不要投喂野生动物。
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卡。本来呢说是星期二我们工作，所以说呢挺高兴，礼拜一就跟有意无意去钓鱼。他是下午上班嘛，还真的是非常欣慰，这独立操作终于钓上了10多条，还是满心欢喜的啊，欢欣鼓舞啊。完了路上呢又接到通知说得礼拜四上班了，那还正好，有意无意不是礼拜二、礼拜三休息嘛？那这是一拍即合，晚上就决定出来野营，也不算野营，露营。我们一早呢就从家里出来，就真是说走就走的旅行，开了600多公里吧，从 Red Deer 那头下到白房子、白石房，完之后呢，路过泡沫湖，之后呢又是佩托湖。因为佩托湖我们2次都是冬天去的，有意无意呢就特别想看一看它化了时候的状态，那个就有点像猫爪，也叫猫爪湖。今天终于见到了这个真面目啊！但是说心里话，这是夏天嘛，游人特别多，到哪儿都特别挤。之后呢就往碧溪这个方向1号公路走了，在优后国家公园那儿呢转了一个瀑布，还有呢就去了是什么湖？翡翠湖。完之后呢就去了翡翠湖。哎呀，感觉反正人都是挺多的，但是这玩意儿就是玩嘛，溜溜达达的。我们就是其实也并不是说想真正看什么，就是想走进大自然。我反正特别享受这个过程，因为就是时间非常短嘛，也不可能就是徒步啊或走得更远一些，那也就是反正半个小时之内能走回来的，我们就去看一看。今天呢完之后呢，露营这已经是碧溪的地界了，已经深入碧溪挺远了，离卡路普斯还有260-270公里啊。哎，那鸟呢？反正就是闹着玩，实际我有点定错了，太远了出来的但无所谓了，因为就是一天嘛，也就是拉那个拖车，拉我那个房车就不合账了。今天呢就是搭帐篷，天当房地当床了，其实也不是了，就是有个帐篷，有个气垫，搁里面睡。其实我特别享受这种氛围吧，而且我在这里呢睡得也非常香。好几年没搁那个外面露营了。其实在买房车之前，我们家还是经常露营一下。我觉得就是感觉离大自然特别近，再下点小雨，那帐篷上滴滴答答的，感觉特别享受。我今天呢就简单的跟大家说一下，我们又出来玩了，真是让大家说着了，老卡太爱玩了没有，就赶上了，也并不是说为了显示我爱玩哈，就是我说了，反正时不待我呀，我毕竟也其实我觉得自我心里我觉得也挺年轻的，但是呢毕竟是在迅速的向衰老啊或者是7老80迈进，就是能玩尽量的玩，简单说给大家了。今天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